学儿书会结合了中青世代创作，举办新手双场展览。这个主题出自孙过庭的书谱，体现会员写书法几十档来，新所受到特别的境界。在这个书会当中，我就大概就把现在台南的这个最精彩的书法作品都集中在一起了。书法有各种不同的这个文体啦但是这个展览就是我们说的五体并陈行书啦、楷书、草书、生命的大概各种的这种五体的这种书法艺术的表现。大概我们在这个展览当中可以看到，非常完整，也很极致。为已经85岁王志祥校长，到将近50岁的尤振宇，每一位会员拢提出上有代表性的作品，互相交流探讨书法经验，提升书艺程度。那我们这个书会呢，因为他们都来自不同的师承，各有所长，所以就显得我们这次的这个展览呢，非常的多元。而且这个艺术的表现的成分呢，非常的这个缤纷就是说个体都能展现他们的专精的部分比如说我们那个陈吉山老师他有一个新创的一个书法也是给我们耳目一新的一个视觉的一个飨宴。这次在桂林文化中心举行的会员联展，要来呈现会员书法功力，欢迎对书法有兴趣的朋友。把握难得的机会来参观。台南新苗社会采访报道。